宇先，这是你的280。那我们先把其他的装置先把它弄开了哦，我们就先练习这样子的飞行。那记得啊，这个在拉线的装线的时候，不要去碰到这个飞风，因为它是有减震海绵的啊。记得通电的时候不要去动它，让它全部都校正完，然后看一下。 它会听到噔噔噔，这才是好了，你才可以动机子。然后你第一次飞行的时候啊，因为我们现在把 PIT 稍微修整一下，第一次飞行的时候啊，记得要把它切到定点，等待绿灯到了，等待绿灯到了，这个时候你才可以去操纵你的机子。如果绿灯没有到啊，你上去飞的时候啊，你会基本上你自稳跟定高是可以飞的，但是你的 GPS 是确定是没有 lock 的哦，但是你切回去的绿灯那是不对的。 你要切到定点的模式，让它确定你是已经 lock 的。它等一下 lock 之后，它会另外有个声音。你看现在就有个声音了，绿灯了。这个时候你才可以把它切到自稳的模式，或者是定高的模式去飞行。然后电池的部分，我们现在调整的是2200到2600的部分。不要再额外的去变动，因为你一变动的话，转速一变的话，整个 PID 又不对了。那我们解锁是这样子，我们先用自稳飞。 啊，这个摇杆的弹簧我已经换过了，因为之前你可能有换过手的样子，太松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把它切到定高，已经定高了，松哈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把它切到定点，那就已经定点了。 在风吹的时候，因为气压的关系，它就会高高低低啊。因为我油门我们也修正过了啊，现在是启动在低下的150，看一下。降落，这是自反，看一下，因为它包含了降落的部分，看一下稳不稳、准不准，能不能在接受的范围里面。 然后下降的时候的震动会不会很大？起桨的那个震动会不会很大？因为这个跟降落的速度有关系啊，有时候跟电机跟桨没有非常直接的关系，这跟我们的油门曲线还有我们的动力跟桨有关系。感觉撞地的感觉有没有关掉？那表示整个 auto 的程序是对的哈。好，那如果你确定已经是绿灯，等一下你要起飞的时候，如果不熟悉的话，你也可以用定点，因为你已经确定绿灯了。但是你的油门跟定高一样，有 GPS 的情况下，跟油门跟定高是油门要过一半它才会起来。那就定点了，它就一样上升。 收到要的高度，下降。好，然后这个是降落，单独降落，飞到哪里就到哪里降落，取消就回到上一个阶段，降落，取消，好，降落。 那个是地面效应的问题啊，太快了，现在有风。等一下，你看我们试一下所以它不是故障啊，这个是紧急停止。遇到这个状况的时候，要记得把它关掉，这紧急停止就关掉了。我们看一下，一下就没有。如果遇到风很大的时候啊，你很难降的时候，到地面的时候，你就马上把紧急停止打开，那就不会有这样子的弹跳的问题。因为下去风掏北离啊。 你马上它又会侧到又浮起来，它一浮起来，它又觉得它的高度是必须要降低的，所以它又会往下掉。
结果风又来了，所以就会造成这样子的效果。好，记得。所以我们要看一下紧急停止怎么做，我们看一下。定点。好。降落，紧急停止要准备，它就停了。好，这个是一个也非常不错的方法，而且又很安全。但是你不要去打回去啊，因为它哔一声才上锁，那个时候打回去它才不会转。不然你马上紧急停止的话，它还是会再转起来。啊，紧急停止，因为打回去它还会转。好，要记得啊，大家如果在上空的话，大概是5秒钟，要记得哦。好。好。